这个人伊是叫做纳米哈，伊本身是姓李哈，因老爸是较早南投县的县长，本身嘛是画家，因老爸就是讲插政治进前嘛是画家，因为足鼓励伊去画图啦吼。伊讲一句话，我是感觉讲真值得互影响伊规世人啦吼。就是讲你咧画图的时阵吼，千万毋通放弃你家己的想法啦，吼。伊是长期伫太平洋时报做志工做20-30年，主持即个主持文艺版，伊也诚会写评论，毋过伊主要即摆是咧画图，伊是读迄个台北艺专毕业的，所以素描基础的功夫拢袂歹。毋过伊晚年较转按做去画迄个抽象画吼。伊即马嘛有咧教学生啦，所以伊即马伊即个 YouTube 吼，伊就是用伊诶图，即摆是伊画诶图啦吼，叫做迄无比会听，上帝诶礼物吼。我拄好伫圣诞节迄家头，我有写一篇文章，伊拢无完成吼，读着伊即篇文，看着伊即个 YouTube 了后，我有甲伊笔录一段起来，了后我阁甲我本地写无了迄篇文章，甲完成，原来是叫做上帝的礼物吼，因为是咱圣诞节咧送礼物吼，啥物是上帝的礼物，用安尼写。无说请贵人甲你来甲咱放吼，会当开始放贵人。向上帝的礼物无比的疼。有一百伫拜占庭时代真出名的壁画《耶稣顶十字架》，伫1979年互人淘汰去。听讲迄幅图的价值是3000万美金。有人讲，若是耶稣受钉的迄个十字架会当保存到今仔日，迄个价值应该无得算。钉十字架其实是古早上较残忍的刑罚，也是侮辱人的器具。自从耶稣的舍己牺牲了后，十字架就变成了荣耀的记号，会成了侪人摕来做糟蹋的物。这个恐怖佮残忍的器具，一直到军事战争做皇帝才来废除。保罗先生捌对加勒泰的信徒安尼讲：若是我断无夸口别项，只有夸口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十字架。耶稣的受审判到伫死，应验了旧约先知以赛亚的预言。伫以赛亚书53章第7节安尼讲：伊亲像羊仔牵到受胎的地，佮亲像羊伫剪毛的人的面前无出声，伊也安尼无开喙。我继续哈，甲音乐了较停。好，安尼无咱就到遮哈。咱后边咱有机会哈，我把徛起伫咱甲停起来好无哈？咱这后边较来读这篇。咱后边有机会哈，咱较邀请伊来甲咱
讲伊画图的即个故事吼，检测会较精彩吼。伊已经捌做过12集以上，而且用古典的即个图吼来咧讲圣经的故事吼。迄是因教会因迄个洛杉矶长老教会吼，因一群人做伙制作，还是由伊来主讲吼。我即摆来甲参详看觅，看伊会有时间来参加咱即个读册会无啊？好，安尼贵兰，你敢会当来分享迄篇上帝礼物？我先。这 word，OK。你看到壁咚入来啊？吼，壁咚较早。壁咚遐拄则就已经入来啊。迄篇文章是伫咧倒位？我都有甲掠出来。无，今日壁咚拜托壁咚较厉害，咱有带伫迄个，有带伫咱的群组啦。有啦，我都有掠落，啊哪会无看着？伊哪会走无？我都有甲开，伊哪会无？安尼请两间遐分享看卖好啊。我无法度分享，我就是要分享，毋则拜托贵人啊。所以拜托你迄个，你功夫较好。我来去开电脑，小等一下。我嘛伫遐试足久，我是。好，来啊，好。来有啊你。有啊。来，好，加起来。这篇嘛，吼。对，安尼赞好。好来，啥物人要先来读？我先来读第一段啦，哈。上帝的礼物，迄张塑胶做的圣诞树已经贴伫车库的柜仔顶面几啊10冬啊。过去每年感恩节过了后，就会甲伊搬落来，菜伫客厅，装甲水当当。树顶会挂一个未输钟楼怪人故事呢，迄款钟，有时嘛会搁闪挂白色棉花，增加耶稣出世伫寒冷冬天马座的气氛。已经袂记得迄张圣诞树是当时买啊。迄阵少年搬起搬落，那个来哈。小等者吼，搬起搬落，来走去倒一搭。嘿，我走去倒。走去倒，我嘛爱出去。搬起搬落哦，伫遮。第二抓啦。无小等下，我搁甲伊迄个。对咧，是第六抓咧。来遮，安尼。搬起搬落，袂感觉重。今年开始认老，阮两个老的参详真久，决定无爱搁举家。第一遍圣诞节无圣诞树，煞感觉怪怪，敢若是失去啥物物件。佮讲袂出来。看人厝边的钟埕，毋是摆东方朴树雕件圣囝耶稣的大新红啊，就是树顶树仔挂五彩灯，光遐遐。若为窗仔看入去，圣诞树光遐遐，无输百货公司的繁华美丽。
敢是咱老啊对人袂着啊？阮兜的社区叫做 Parasverdis， 英语的意思是 Green Hill。本来加州是讲西班牙话的墨西哥人的，证书挂予美国，地名要维持西班牙文。阮遮各种人拢有，大部分是对外州也是外国搬来的。伫即个两极化的世界，会当维持表面的和平，就真无简单啊！对面的 Dwight 是第4代的欧洲移民。有一遍，我伫门口甲阮囝讲台湾话，伊听着好心，我来建议讲，移民美国就爱赶紧放弃家己的文化，让入去美国的英语文化。即款讲法有争议，毋过厝边隔壁大家拢保持绅士的风度，伫无啥熟悉的场合，尽量无爱讲牵涉到政治、宗教的议题。连圣诞节要讲 Merry Christmas， 嘛爱诚细致，因为恐惊无意中冒犯到怨恨基督教的人，用 Happy Holidays 互相恭喜，维持表面的和平。今年无圣诞树，就无按算办 party。圣诞节免早过，查某囝讲因翁甲因要办一个无共款的 party， 要招所有因兜的姑表、兄弟姊妹甲亲家亲อื่来，叫阮每人家己准备一份礼物去交换。我有小可替因烦恼，招遐济人，有诶信一贯道，有诶信不够，伊较无欢喜过圣诞节。搁因敢毋是有人已经互相几啊冬，已经几啊冬互相无讲话啊？因诶面子真大，邀请名单拢超到50几位4代的人，讲4、5种无共言语，信3、4种无共宗教，要安怎过即个神圣的圣诞暝？无祈祷，无报佳音的音乐，竞赛就伫圣诞树边仔宣布 party 开始。台湾食日本料理，红酒、cheese、果子摆甲真澎湃。花园阁有红肉甲塔可，墨西哥食塔可吼。这头摆食着呢，好食哦，来试一喙。这红酒袂歹，好啉。How are you? Long time no see。恁新妇敢生啊？几个囡仔？平时无得相借问的亲情，忽然间亲起来。
囡仔时代，耶稣出世伫马槽，东啥？东方东朴方东朴，方朴素，因敢拢袂记得啊？心内安尼疑问，无耶稣故事的圣诞节，敢是圣诞节？走前起来啦，饭后交换礼物的任务要开始，大家甲礼物透开，大包小包，衣卡的、实用的、灶骹用的、化妆用的，大家金上，拢笑想要摕到因家己意爱的礼物。新妇摸摸一台吼，摸一粒啦，摸一粒吼对，摸搁写毋对去吼 ，LIAP 个对，把这个改，摸一粒因设计的比头壳较大粒的失败啦豆仔，若是豆仔过着一，过来啊，过来我无看着吼。若是豆仔过着一吼，甲恁的若是狗仔过着伫对啦。若是狗第四抓，迄段我走去第四抓，哦，甲恁的礼物转互正手边，若过着字，会当甲你会当甲人你爱的礼物。若过着三礼物转过倒手边，若过着四，继续过来安尼吼。后生先用台湾话安尼伫解说业务的规则。业务开始，礼物踅来踅去，意爱的礼物摕着，搁互换去。三四代老人、大人、囡仔，礼物抢来抢去，算甲东倒西歪，唱嗨，默做一伙。平时的秘书青分、万度轻分，袂爽，袂记你了。转来请你，牵的问我讲，你敢有摕到你爱的礼物？我讲有是有，毋过今仔日的圣诞节，是圣诞节还是下？今仔日是圣诞节，我需要的是上帝的礼物，无意，我安尼应。你敢无看到因平常时无得讲话的，喙笑目笑，开始有得讲话？牵会问，对吼？这敢毋是上帝上好的礼物吼？无分段读起来安尼怪怪。敢有人要过来读一遍啊？我想讲差不多，时间还阁有啦吼。读一遍。人讲遐写了足赞的呢，对啊，这是足感动的，嘿啊。多谢大家鼓励啦！啊，若拄啊好是迄个，我其实这篇吼，圣诞节迄天我就开始写，啊写一半段停咧，我写袂落去，段啊佫无用办面就拢袂记啊。啊，拄啊好今仔日佫咧准备遮看到即个拉面吼，伊寄互我，其实嘛寄互我几啊工啊啦，要成礼拜啊，叫我安尼看一下，我迄阵啊拄啊伊送来时，我拍袂开啊。啊，今仔日拄啊甲拍开，哇！
我咧真好，图嘛画甲真好吼，所以拄啊好，因今仔日就拄啊好，因今仔日来招我去参加妇女会，妇女会一个迄个少年嘛无少年啦吼，一个画家来咧分享伊去巴黎参加迄个沙龙的经过啦。所以拄因为安尼，怎去看着伊的 YouTube， 临时较佫写起来咧，应该是爱较早完成。安尼无是毋是请美国你过来读一遍啦，好吧？吼，好，咱较来分享嘛。好，来请迄个碧东牧师来甲咱分享一下吼，甲基文吼，足久看着，好来。我先讲吼，迄耶稣的，迄是第5条哦，毋是第1条。啊，有吼是第5条，啊，个是依词，毋是为词。咱拢有中文看起是依词，所以我念伊会读依词。我开始读。上帝礼物，迄张塑胶做的圣诞树已经贴伫车库的树车库的柜仔顶面，几若10冬啊。过去每年感恩节过了后，都会甲伊搬落来。就会甲伊搬落来，菜伫客厅，装甲水当当。树顶会挂一个袂输钟楼怪人故事呢，迄款钟，有时嘛会阁闪挂白色棉花，增加耶稣出世伫寒冷冬天马祖的气氛，已经袂记得。迄张圣诞树是当时买的，迄阵少年搬起搬落，袂感觉重。今年开始认老，阮2个老的参详真久，决定无爱阁举家。第一遍圣诞节无，我甲读做节啦吼 ，CHE 的节。圣诞节无圣诞树，就感觉怪怪，敢若是失去啥物物件，阁讲袂出来。看人厝边的钟埕，毋是摆东方朴素雕紧圣诞的圣囝耶稣的大神翁仔，就是厝顶树仔。挂五彩灯光影影，若为窗仔看入去，圣诞树光影影，无输百货公司的繁华美丽。敢会是咱老啊，对人袂着啊？我大的社区叫，过来麻烦刷一个。我住的社区叫做 Prosperous， 英语的意思是 Green Hill。本来加州是讲西班牙语话的墨西哥人的证书挂互美国，地名要依持西班牙文。阮遮各种人拢有，大部分是对外州，还是对外国搬来。伫即个两极化的世界，会当维持表面的和平，就真无简单啊。对面的 Sweat 是第4代的欧洲移民，有一遍。我伫门口甲阮囝讲台湾话，伊听着好心，我来建议讲，移民美国，就赶紧放弃家己的文化，融入去美国的英语文化。即款看法有争议，毋过厝边隔壁。大家拢会保持绅士的风度，伫无啥熟悉的场合，
尽量无爱讲牵，尽量无爱讲牵涉到政治宗教的议题。连圣诞节要讲 Merry Christmas 嘛爱诚细腻，因为恐惊无意中无冒犯着。说模范是毋是爱第7条啊？嘿，了紧，迄时候再来解。无一定冒犯着万群基督教的人，用 Happy Holiday 互相恭喜，以此表明的和平。今年无圣诞树，就无按算办 party。圣诞节要安怎过？查某囝讲，因翁因要办一个无共款诶，过来麻烦刷一个无共款诶 party， 要招所有因兜诶姑表兄弟、姊妹甲亲家亲อื่来，叫阮每人家己准备一份礼物去交换。我有小可替因烦恼，招遐济人，有诶信一贯道，有诶信不够。因敢有欢喜过圣诞节？搁因敢毋是有人已经互相几若冬，互相无讲话？因诶面子真大，了且名单拢交到50几世代诶人，讲4、5种无共言语，信3、4种无共宗教，要安怎过一个神圣诶圣诞暝？无祈祷，无报甲因诶音乐，竞赛就伫圣诞树边宣布 party 开始。台湾食物，这应该是减一字啦吼。台湾食物，日本料理、红酒、cheese、果子摆甲真澎湃，花园阁有烘肉甲塔可。这头摆食着呢，好嚼来试一喙。这红酒袂歹，好啉。How are you? Long time no see. 恁新妇敢生啊？规个囡仔平时无地小借问的亲情，忽然间亲起来。囡仔时代，耶稣出世伫马槽，东方博士，嘛阁啥者？这个拍袂好势。东方博士的故事，因敢拢袂记得啊？心内安尼疑问：无耶稣故事的圣诞节，敢是圣诞节？走前去啊！过后，交换礼物的 game 要开始，大家甲礼物偷开，大包细包，其他的实用的、灶骹用的、化妆用的，大家金上，拢笑想要摕着家己意爱的礼物。新妇摸一粒因设计的比头壳较大粒的10巴拉豆仔出来，若是豆仔过着1，甲恁的礼物转互正手边；若过着2，会当甲人换你爱的礼物；若过着3，礼物转过倒手边；若过着4，等。后生先用台湾话安尼咧解说 game 的规则。game 开始，礼物踅来踅去，以爱的礼物摕着，阁互换去。3、4代老人、大人、囡仔
雷米抢来抢去，酸甲东倒西歪，笑嗨嗨，默默做一伙，平时的秘书青分万度，轻分袂爽，袂知了了。转来会请你，看咧问我讲，你敢有摕到你爱的礼物？有是有，毋过今仔日是圣诞节，我需要的是上帝的礼物，无意无意，我安尼意。你敢无看到因平常时无在讲话，喙笑目笑，开始有在讲话，看咧问，对吼？你敢毋是上帝上好的礼物？那太好因5张9十，互人好评的人实在有福气，因为因会成做上帝的囝儿。啊，搁读一遍吼，梁公兄实在写了有够赞。多谢多谢多谢，真感动。安尼迄个玉堂牧师敢要来甲阮分享一下。我想要知影大家安怎过圣诞节。来过圣诞节，我讲了啊，其他的人去讲。我美容节。哦，阮囡仔细汉的时阵吼，阮嘛是伫客厅开一张咧圣诞树，啊，所以阮囡仔拢足欢喜的。啊，尤其是阮大汉查某囝，伊讲吼，伊吼圣诞暝时阵，伊就倒伫咧碰伊遐，安尼看安尼灯安尼光影影，实际足欢喜的。到落尾吼，因为迄圣诞树实在足歹整理的，啊，所以吼过几啊冬了，我就圣诞节就无采出来啊。啊，结果伊嘛无抗议呢，拢足乖的，无人抗议。到落尾几啊冬了，才甲我讲，哦，迄当阵因足失望的。我想来讲，啊，失望哪毋讲咧？你若讲，我就搁采出来就好啊。这落尾就是因为安尼，就要搁采圣诞树。啊，毋过阮拢会放圣诞音乐。啊，若囡仔，迄当阵囡仔伫厝，阮就做伙讲东方三博士的故事。啊，做伙祈祷，安尼讲煞。安尼语文，你有好势无？梁公兄，大家平安，我真好势。哦，赞啊！感谢主。我真好势，我平常时啊，迄 Christmas 吼是，明年是阮查某囝生日，阮提早过。因为我29号迄个时阵去手术嘛，啊想讲伊1月5，伊是1月初5的生日，所以就量早过，啊，就陪伊做迄姜母饼的厝哦，是安尼讲吼。姜母饼哦，嘿，姜母饼迄厝，啊，就陪伊做安尼，迄天就安尼过。我请问者，啥物是东方博士的故事？迄我无听过，迄是啥物故事？义务我是有咧想吼，灵感，咱私底下来读白话字的圣经啦。啊，我是袂，安尼你就会当足清楚这咱咧讲的内容。好啊，好。嘿，啊，咱才约时间嘿。好啊 ，OK。东方的博士简单讲，就是耶稣要出世的进前有3个为东方来的博士讲，即个耶稣要伫倒位出世。我想起来。嘿，我对大家咧约嘿。哦，好，了解。我即个甲你约时间啦，好无？好 ，OK， 好。啊，迄梁公兄遮写的这啊吼，我感觉足趣味的呢。我感觉足好耍的，我足想要耍的。这是爱人足济才有法度安尼耍。对啦，迄足好耍的，因为大家拢会想讲，哦，这我摕着。结果水果挖出去。对啊，足刺激的。啊，大家平时用吼，啊，有诶变做讲甲摕着一支迄个安尼足歹诶一个物件吼，啊，大家拢无爱。
但是到尾啊吼，开会了，较内面佫唱一张 gift card，我看唱一张迄个咩 card 吼，我就变做足有价值安尼啊，所以是迄个 game 吼，啊，大家伫遐是算甲安尼足心实啊，我嘛毋知影啊，我嘛是雄去较知影讲哦，原来有即出的安尼吼。不趣味啊！迄个牧师，咱是毋是后年来原来来算这？迄个我嘛感觉足趣味迄个呢。我感觉头啊吼，爱做足大粒，爱用一个四角壳啊吼，啊，那个设计啊画个足大粒吼，啊，即马就干去你顶头，啊，逐个轮流弹，啊，囡仔逐个为一箍啊吼，啊，走去中安尼弹吼。一定足趣味诶，足趣味诶，足趣味啊！真好，好啊！那后摆若是有机会，大家做伙来算好。一定有机会。咱若是有想要做，咱就来甲做。对，好。安尼咱即个故事内面的主角之一，Christine 知有要分享啥物无？会怎么变做我是主角之一咧？对啊，迄本奖诶后壁你是主角之一咧。今仔日要早间进前，梁光哥哥甲我做伙啦吼，伊佫甲我，阮两个伊就佫讲一遍即个，讲伊今仔要分享诶即个物件。我嘛甲伊诚鼓励啦，讲这是诚好诶一个分享吼。因为随便讲，伊头拄仔咧讲啦，讲阮今年感觉其实要讲老吼，嘛是无资格啦吼。不过嘛事实上嘛真老啊啦吼，超过70岁就是。若古早我咧甲人讲算笑，若古早你行伫路咧，人会叫你阿伯呢，叫阿伯。即摆人就歹势甲咱叫阿伯啦吼。所以是真正体力上啦吼，个迄叫啥气力吼。真正有差啦，所以阮今年，旧年啦吼，即摆袂使讲今年，旧年阮就想讲忙你搬来搬去吼，咧装塔嘛真正足了时间咧，要收的时阵嘛足了时间。对呀，尾阮查某囝来咧甲我讲妈妈，我吼即边想要为四方北方，安尼吼。伊的姻亲吼，伊的丈大家关迄边的亲戚，阮妈妈就旧年过身嘛吼，所以我有两个小弟嘛，讲无来请阿舅，大家拢伫足伤心的状况下，伫即个欢喜的季节吼，招来，佮嘛有讲要招爸爸这边的亲戚啦，但是爸爸这边的亲戚。尾也是可能大学无拄好，所以无所以拢少，就是安尼拢招来差40-50个人。伊咧甲问讲妈妈安尼敢会好势？我讲诚好啊！你甲无共款的group 的人合作伙，虽讲看起来咱像足无共咧，甚至头仔梁光嘛有讲，有诶过去有小可。无拄好，也是误会，也是足久拢无讲话吼因为伫美国路头足远嘛，所以嘛无讲调你讲就有安尼招做伙。我讲趁即个机会阿嬷拄过身，安尼咱就做过来吼。一方面欢喜，一方面嘛，遮亲人会当安尼来笑脸吼。了头仔梁光就咧讲讲有基督徒，也有一贯道，也有拜拜吼，也有无信，就是无信论的吼，是要安怎做伙所以到尾感觉讲，这个上帝互咱的这个教示吼启示，就是讲，有听互人和平这就是上帝伊上大的一个。伊甲咱教示的啦吼，所以就是讲看到迄天安尼，大家40-50个人围一箍，为着其实迄礼物拢毋是讲偌贵物件。阮查某囝有讲大家拢毋通去买伤贵就是讲差不多25箍美金，
以下的啊，25箍草咱就是700、800箍、8到8箍。啊，有的人就买小可较贵一点嘛，啊，有的人比25箍较低一点嘛。啊，主要趣味的就是阮囝吼，伊就去设计一个迄个，人咧讲个18啦，迄个吼，爱一粒弹落去安尼吼，爱来个摇悬悬弹落去，你阁袂当家己变号码吼。哦，啊，大迄家招好个呢。是啊，啊，迄个阮囝设计吼，啊，伊就是艺术家嘛吼，了因就对一寡迄个佚佗的迄个规则，因就参详啊，就伫遐尼算吼。啊，大家就伫遐咧讲，伊的物件我要爱吼，啊，所以钱银伫遐讲，我要来摕伊的物件，啊，有的人摕着，我就爱这个，结果我叫人摕去。啊，伫这状况下，啊，大家安尼画甲喜叫哦，安尼，但是足快乐咧。啊，本来是大家有小可袂爽的人，啊，伫这个佚佗的这个，咱台湾话游戏要哪讲啊？会使讲游戏啦，台语内底有即个词啦，就讲游戏就好。伫这个游戏当中吼，甲人的距离甲扣啊，啊，所以伫迄个中间无意中，啊，伊嘛无去意识中，大家怎变做搁好好，啊，这是足水的一个画面嘛，吼，所以我即摆咧讲嘛，搁足感动咧，吼，啊，所以就是上帝互咱的使命啦，吼，吊命就是安尼啦，吼，就是爱咱大家用听。啊，互相来关怀，所以阮前拜三查经的时阵，伫遐咧讲上帝会听甲真理，你要伫生活上安怎来表现？我是甲大家分享，就是讲吼，咱无一定就是需要做个大事、大代志，小小啊一寡关怀，小小啊。若是讲啊，人咧艰苦，咱就去共默默咧吼，共小小咧吼，啊是讲坐喺伊边啊，手甲伊换咧，安尼听伊讲伊诶艰苦，听伊讲伊诶怨叹，伊拄着诶困难，啊，这款的一点点仔表现吼，就是耶稣上帝教示嘛吼。啊，咱袂当做啥物大代志，咱嘛无通像牧师安尼讲，去讲大道理吼，好调啊，几落百个人、几落千人诶来信主，但是有当检查伫这小小诶动作、小小诶一个心意吼，你互迄个艰苦诶人，也是讲心内有怨愤诶人，伫迄个当中，伊诶心肝会扬去嘛吼，伊会软去，了有诶。伊感觉讲，伊想要报复，还是讲想要甲人？伊有检查伊伫迄个当时，就是讲啊，世间无啥物大代志通咱需要去计较的。尤其即个人性命吼，最近伫阮遮吼，足侪人死失吼，有少年的死失，有老的死失，所以就是讲鼓励大家，就是讲珍惜咱现主时即摆的状况。不论是家庭的人，你的翁、你的某、你的囝、你的朋友，珍惜即摆即个时间。啊，若讲哇啊，忽然间全无去啊，啊，才来咧后悔讲啊，我要知我嘛对伊较好，迄拢袂赴啊。呀，这是我今仔日吼，甲咱大家做伙来咧读这篇文章吼，啊，我嘛甲梁光讲，你足够写咧，足好咧。啊，这。虽然讲是咱兜的一个 party， 总是会当讲甲大家分享吼，所以讲毋免啥物大代志，毋免啥物做啥物大事业，拢会当互人欢喜快乐。啊，这个是真好，真通欢喜甲报销的。安尼这是今仔日上好的礼物啦。对，我嘛收到呢，我嘛收到上帝礼物呢。我嘛收到呢，哦，这个真的啊，系啊，你都有收到，都有收到，就赞嘞。感谢主呀，所以讲咱拢真有福气啦，真做上帝的囝吼。
不论讲咱是已经久久的老基督徒，还是讲才新出现的，还是讲才接触的，咱都是有福气，会当接受到这款听的福音哦，上帝满满啊，唔免付出任何条件，都会当白白收到的福音吼，这是咱真福气的呀。今仔会较到位吼。无，咱若听这长老娘咧讲的话吼，咱心拢安定嘿。感谢多谢你。有种这声音有一种魅力。哎哟，多谢。无啦，讲话佫有内容啦。对。啊，梁光兄伊的文章佫写甲遮有文学性，啊，佫有主题迄落哦，感觉足好诶啊。真实的故事上感动啊。感谢主啦，嘿，真正感谢主。好啦，毋通安尼讲啦，咱爱迄个，咱爱逐个骨代来写啦，诶，安尼逐个，因为每一个拢有家己的故事啊，哦，咱即马咧写的时阵，吼用白话字咧写，就是讲会当写甲诚口语啦。啊，所以就是咱身边吼啊有诶故事啊，含咱信仰有关系吼，安尼甲写落来吼。啊，尤其是有时啊，我有时啊，足侪灵感嘛是听牧师咧讲道了吼，啊，就家己有迄种灵感。啊，最近有时啊，若走去海边啊，去爬山吼，啊，看到遐大自然，啊，咪感觉一寡写一寡短诗，啊，家己嘛感觉讲诚有成就感。啊，其实咧是咱逐个人拢会当写。因为咱拢会有感觉，咱会有感动嘛，吼，咱若看到水的物件，听到好的信息，吼，咱拢会一种心灵的一种的感动。啊，迄个时阵，咱就赶紧甲写落来，啊，无就连伊佫袂记哩啦，嘿。不过回应一个人吼，我是感觉上帝享受咱每一个人无同款的文字啦，有的人吼足够。安尼写文章，啊，有的人足够表达，有的人足够艺术，吼是表演的艺术、唱歌的艺术，还是画图的艺术，实在是拢无共啦。所以梁光兄你也免客气啊吼。我嘛感觉你真够写。好啦，你免我。梁光兄讲伊的尾，你会翘起来。对啊。咱遮个有几啊个，咱我无写，包括你嘛爱来写。我就是较袂晓啊。真正啦，每一个人文字无共啦。对啦，咱来积寡在库啦，较免讲临时临了吼。哦啊，介好是会当先，大家机会当先读吼，啊，再过来分享安尼。系啊。收完的，赞。安尼个剩几分钟，剩下这个9分钟，咱就爱结束。今仔日吼，一论坛有较特别啦，吼，我先甲大家介绍一下吼。咱请这个囡仔介绍他，应该是今年25岁啦。啊，其实伊来参加论坛的时候，可能21、22岁。啊，几个月前吼，伊有来讲一篇叫做《青空中歌源》的气候吼。哦，对，我有听到，哦，够厉害，迄个囡仔。对咱人类吼，甲文明的这个政治的影响啊，吼。啊，讲了的时阵吼，我就伫遐大家伫遐咧开讲吼。啊，伊就伫遐讲一寡伊的看法啦。啊，伊讲因即代的人，就是讲伊家己嘛有一寡讲台语的看法。我因为我开始咧问讲啊，恁遮囡仔看平常时安那有这啊无？啊，对这台语文的看法是啥物款吼？啊，其实伊的台语写的能力、讲的能力拢袂歹，因为伊是云林人的款，伊是云林搬来台北的款。啊，你讲的中间，伊讲着真值得，互咱通注意的物件。伊讲第一啦吼，因即代的人，你讲悲情已经拢无效啊啦。你讲悲情啊啦，离因诚远，因为因生出来的时阵就已经改念啊嘛，吼。啊，第二吼，伊感觉讲安尼
讲台语互人改吼，因做袂爽诶，安嘛无效啦。就是讲，咱注重台语诶人，不是爱去共改台语，对因即个第二代，因这较少年诶人，因诶感觉是虾米款吼？伊佮讲几啊点，我会感觉讲，安尼其实因遮诶，因为咱即马来有遮诶少年台语妈妈。因的年龄即马拢才35岁，迄骹头啊，35岁40，佮落去的遐是，迄是佮另外一个世代，迄个拢无共款啊。所以，你若讲干那佮停留，咱即马会感觉讲袂歹哦。咱即马有一寡台语家庭哦，而且咧顾囡仔哦，但是佮落去佮5档、佮10档、佮落去无同世代啊。所以我就甲伊讲，迄个吴明峰啦，明峰，咱敢会等个约过几个月啊了后，拜托你过来分享一下伊就讲好啊，我就先来日子记起来。所以伫即个中间的时阵，毋知是想无闲，还是啥物，到阵拢袂记，联络足歹联络吼。我就去透过各种方法去甲提醒。到才几点钟前，伊甲我讲，我家己写迄个 Facebook 的即个文宣出去吼。伊到几点钟前，甲我讲好，安尼会当入来安尼。所以所以我特别今仔日阁有安排几位吼，论坛吼，含迄个柯淑温吼，伊两个可能年纪是差不多30岁即演的安尼吼，来含伊对谈嘛吼。所以确定若有时间吼，欢迎大家来甲因加油一下啦吼。咱这个论坛改时间改平台了后，我是讲世界台语文化论坛吼，人数有失去较侪去，嘛有可能最近咧过年吼，大家比较会较无闲啦吼。我是拢硬甲维持者，咱即个样会去互实现啊。中光兄，你为什么要改时间？因为我感觉你伫迄个美国迄边的吼，因足固定的呢。无啦，无改袂使，因为7点啦吼。你台湾即摆是冬季时间已经是11点啦，伤晚啊。因为即摆啦3月会佫改转来啦。那3月，阮这冬季时间停去了后，会佫恢复较早的台湾10点。我遮阮美西7点，美东10点。迄个时间较拄啊好啦，因为像讲美东遐伤晚吼，所以单位因遐住伫 Toronto 的人，要入来有较困难啦。对，我是感觉因遐颠倒比台湾的即边佫较固定咧。对啊，就是即马就是咱有即个困难啦。咱要改迄个。因遐时间是拄好和台湾拄好对并啦。因为即个时间伫台湾吼，逐个是咧出门的时阵咧，对啦，食饭时间啊，所以你若讲拄好有活动，这是足困难参加的，所以这是改即个时间对台湾的人并无帮助。你颠倒，你若讲暗时啊10点颠倒。逐个迄落拢代志拢完啊，准备要困，佫加减佫入来听。有影，迄个无想着啦。我是想讲，若是无改的时阵，台湾11点开始，有时咱安尼开落去，有时2点钟，遐就点外。睡到当都塞歪。对啊，所以是有较迄啦。你读册都较认真。毋过你迄个时间，你讲点外来讲吼，毋过你隔工你若是因约会当困较晚，你毋过你若即个时间是逐个拄啊好咧食饭，还是出门爱办啥物活动？因为所有的
活动拢是伫咧拜六礼拜嘛。有影，这较早无想，咧刷时间的时无去考虑切要着，要收过头共体贴，煞变做妨害。咱用咱的想法，煞无一定较好啦。而且有一好无两好啦。我是会当建议，感觉讲咱即个论坛共款搁刷倒转去，迄个无啊，你3月就搁煞转去啊啦。你若无刷转去，等于美国遐会失落，啊，你台湾搁无增加，安尼是足可惜的。有影。啊，这节目较是怎做甲较好咱是？毋是请牧师来甲咱带咱做一个结束的祈祷，好吧？咱剩。父上帝，感谢你赏赐你的圣囝来世间，分享你的疼惜，恳求你的圣神扶持阮，互阮伫世间嘛将你互阮的疼分享出去，伫世界定做和平的世界，充满你的关怀，互阮甲你结连，奉耶稣的名，阿门。阿门。阿妹，啊，伊问咱迄个来开讲一下，较无咱刷来去咱私人的迄个。好啊好啊好，OK，好，咱刷过等的连米他搁入来吼。安尼咱就先来停止哈。OK，平安，拜拜。平安，拜拜再会，再会。